大家好，今天我们来学习一个 sum if s 的这个终极条件求和的技巧。什么叫终极条件求和呢？我们普通的条件求和都是对几个条件同时满足的情况下求和。那我们今天要做的是这三个条件可能满足一个的时候，而且这一个也是模糊搜索，那么有可能只写了电视一个，有可能只写了冰箱一个。比如说我们把这两个删除，你看这个冰箱我们计算出它的求和，那么这是19200这三个。看到没有？那么也有可能我们选择了，你看，我们不光是看冰箱，我们要看小米的产品在一起小米加冰箱，那么这样一起它也是可以的啊。那么这个怎么实现的这个我们如果说你不是写在这个格子里面，我们稍微简单一点，我们可以看一下没有，我们假定你是确定的没有空值，那我们这里就是这种写法sum if s 我们把这个带大家写一遍注意看，我们首先外面是一个 sum。我们把这个括号括上背后 LF1 那么里面是个 sum if s 一样，两个括号写完，我们的第一个选中它的求和区，那么第二个条件，注意这个时候条件就不太一样了条件我们是选品名，那么后面呢我们普通来说就是写一个条件，我们这个时候多个条件怎么写？多个条件这里是注意这个 sum 加 sum if 是满足多个条件中有一个条件满足，就是我们的或者这种条件来求和我们打一个大括号里面再写，那比如说我们这里是冰箱小米，那么这两种回车这样直接回车冰箱和小米不对，是不是？为什么不对打数组公式也不对，是不是一模糊求和嘛，刚才不说了，那么这里是一个米字不要忘记模糊求和的时候注意这个星号非常重要，这个星号代表什么？然后由于我们里面加了大括号，系统会自动识别数组，不用再 Ctrl Shift 的加 Enter， 我们直接回车，你看它计算就跟它一样，对不对？但是这个地方我们现在不一定我们这个区域呢不是固定的，我们需要在这儿呢随时改变。那比如说我们这里要在这个地方写，而且有可能是什么？有可能我们这一排这个三个的条件会很多排，然后每一个对应的某一组条件，那么这一组条件对应的是这三个，这一组条件对应一个，后面的条件对应一个，就这样子的话那就比较麻烦，我们这样写死就不太好。那我们把这个公式我们可以看，那我们直接把它改成这三个行不行？我们试一下好，我们改成这三个，回车它就变成了0，对不对？那你说因为它是数组公式嘛，这三个要放进去不对，不是数组公式这个星号没带进去嘛，星号怎么带进去呢？你说在这个里面自己加嘛，自己加的话比较麻烦，所以我们在公式里面处理，在公式里面进行模糊搜索，这样是这样加的星号 and， 然后这儿再 and 星号，好，这下总可以了吧？不对，这是数组公式，它不能自动识别，我们要 Ctrl Shift 加 Enter 3键出现右边的大括号才可以。怎么跑出这么多是吧？我们它变成了什么？总共的要这么多，反正就是不对问题出在哪里？我们看一下公式求值，我们看一下求和，我们会看到它变成了海信、小米和它这个地方就不对了。就出现一个什么问题这个星号就会进行叠加运算，知道吧？这个后面那个星号你看变成了所有的都会算一次，所有都会算一次，再加海信的，再加小米的，那么这就会算重。那么这个怎么避免我们要在这儿再加一个判断 sum if 这个求完以后，我们再要跟一个另外一个条件乘以什么？乘以这三个不等于空。看是不是行了？那我们删掉一个，这两个东西下面的公式就是我原来计算的那么你看我们再在这里做一个这个空调但是这种算法你要注意，它会有一个重复计算如果你同时满足了两个条件都满足，你比如说海信，你就把电视的加进去海信和电视，你看它一共本来只有3万3的变成了5万1，为什么？它实际上就是把它加了2次海信，你看这三个加起来是3万3，再加上海信这两个的加起来，它实际上是这样算出来的它每一个条件是独立进行运算再加起来的，这个或者的条件你运用的时候你要注意这个条件
那我们再最后试一遍，看一下，我们单独选小米出来啊，那就可以。那我们再加格力，一般这两个条件它一般不会冲突啊。你看小米和格力的它就没有冲突啊，这两个加起来24200，我们看一下对不对？好，那就是这么一个效果，这就是一个模糊搜索啊。具体运用你要注意一些细节啊，这个不能乱用啊。这种模糊搜索就是说，这相当于你的品名呢，它这个还是比较规则的。当你的有一些人报上来的各个经销商报上来的品名比较杂乱的时候，我们需要统计某几个品类啊，加起来一共有多少，那么就是用这种方式。那你用筛选也可以，但是这种较频繁的这种求和的话，就用这种方式。好，那今天就讲到这儿啊。今天说错几次话了啊，明天再见了。